豹子从树上一跃而下，狩猎树下的羚羊。羚羊刚刚来到树下就被攻击，不知所措。羚羊的挣扎没有任何作用，成功被豹子击杀。豹子叼起食物，准备回到领地。狮子想要抢夺食物，开始学习着上树。它艰难地爬到树上，用嘴巴咬住羚羊，向下拖拽。狮子的抢夺让豹子不知所措，无奈的它只能躲在树顶，看着这一切。豹子们和我进食，豹子正在山坡上休息。远处的狮子注视着这一切。狮子跳上山坡，惊吓到了豹子。豹子从睡梦之中苏醒，转身跑下山坡，加速逃跑，驱赶。狮子只能放弃这次机会，豹子得以逃生，被累得气喘吁吁，喘着粗气。他也在迁徙，寻找其余领地。